原标题，此姓名人辈出，有过60多位帝王，是中国第二大姓，世界第一大姓李姓，被称为全国人口第二大姓。至于这个数据是否准确，尚有争议。有说王姓是第一大姓，李姓屈居第二，也有资料显示李姓才是第一大姓，王姓是第二。据2010年全国第六次人口普查统计结果显示，中国大陆李姓人口多达9500余万，约占全国人口的 7.9%， 为全国第一大姓。根据国家统计局2014年公布的官方数据显示，中国大陆王姓人口达到9468万人，占全国总人口的 7.1%， 为全国第一大姓。而最新的数据是这样的，王姓是中国大陆第一大姓，有9288.1万人，占中国大陆人口总数的 7.25%。其次是李姓，有9207.4万人，占中国大陆人口总数的 7.19%。 排名第三位是张姓，有8750.2万人，占中国大陆人口总数的 6.83%。 当然了，这个数据是针对中国内地而言，李姓是世界上人口最多的姓氏，这点却是不容置疑的。在中国台湾、朝鲜和越南，李姓也是常见姓氏。在朝鲜，李姓为第二大姓。据统计，全球李姓人口总数约为1亿，也就是说，即便做不了全国第一大姓，李姓也能做个世界第一大姓。有关李姓的源流和德姓始祖，可以归结为以下几种：一、原初嬴姓说，认为李氏原初嬴姓。血缘先祖为东夷都首领高陶，高陶曾被任命为顺的大理，遂以官命族为李氏。李和李古时候是通假字，所以先为李氏，后为李氏。李姓始祖为李立，老子李耳为李姓第十一世。二、李树图腾说，即认为李姓起源于图腾崇拜，以李树为图腾。高陶得李姓后，后人李止避难时，以李字未时而姓李，李氏还因此培育种植李树，并以李树为神树。据说但凡李氏子孙常于家宅附近种植李树以为象征，至今还保存着个习惯。李白家中有桃李园，唐朝皇宫渊源也多植李树。三、原初虎图腾说，有一种观点认为李氏图腾不是李树，而是老虎。老子李耳生地陈楚地区的图腾是老虎，且李耳即楚语老虎，当地的巴人以虎为图腾，巴语读虎为李，当虎图腾演化为姓时，巴人崇仰汉人之姓，则取其因而用李姓。四、源于封赏赐姓与恢复李氏，蜀汉时期诸葛亮平哀牢夷后，赐当地少数民族赵、张、杨、李等汉姓。汉晋时期，北方游牧的少数民族归附，部分匈奴人和鲜卑人随之被赐为刘、李等姓。北魏时期，萧衡迁都洛阳后，实行文化上全面汉化政策，鲜卑族有复姓赤李氏，被封为李氏。西夏皇室拓跋李氏，唐末时被赐为李氏，名义上是赐姓，实际是恢复李姓。因为西夏皇族拓跋氏为汉江李陵后裔，李耳道家学派创始人，也就是道教大名鼎鼎的太上老君。不知道是不是太上老君对子孙后代们的庇佑，从李耳开始，李姓因才辈出，中国人民大词典收入了历代李姓名人2251名，占总名人数的 4.95%。排在名人姓氏的第二位，虽然数量上略输于王姓的2360名，但是质量上却高了很多。小编在对王姓的介绍中提到过，王姓出了36位皇后、92位宰相，而在中国历史上，李姓做帝王者多达60余人，先后建立的王朝有大成、西凉、梁、吴、魏、唐、楚、
后唐、南唐、大蜀、西夏、大顺等政权，此姓简直是帝王的摇篮，比王姓更有王者风范。李姓和王姓到底谁最当之无愧为中国第一大姓？请李姓和王姓朋友们在评论区为你们的姓氏呐喊助威吧。本文来自之历史工作室原创作者，不闻之历史工作室原创作品未经许可禁止转载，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